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怨气，台语安尼写怨气，怨恨、埋怨、悲叹，台语讲怨气，也就是因为委屈，感觉悲伤怨叹。厝内底的劳务拢伊咧做，但是重男轻女的老母啊，甲厝甲财产拢互阿兄甲小弟，互伊是真怨气。最近这段时间，阮这个地头是停电的重灾区，半个月熄电20届，在地人真怨气。伊是大囝，一手担起着厝内的生活，国校啊毕业，就出外趁钱，斗饲小弟小妹，无怨无气。宋朝出名的将军岳飞写《满江红》，其中有一句“莫等闲，白了少年头，空悲切”，就是生命有限。好男儿爱趁少年，为国家建功立业，唔通浪费消磨青春，等食老才来怨气。怨气气，怨恨讨厌。我足气伊的，因为伊捌大声甲我呛，对我真无礼貌。伊是在食人教教，伤过分伤鸭巴，我才会起气，甲伊作交。气心，因为怨恨而伤心绝望。做甲流汗，风险甲流烂，实在真刺心。人对你好，无条件甲你赞助，你煞食碗内洗碗外，无怪人会对你刺心。今仔日的台语字怨气，实在真趣味。